Raw materials: fire brick, refractory cement, sawdust rotary dryer, hot glass stove. 扬起我们的帆，去向爱的港湾，往后余生全都是浪漫。我希望一路上的美景都有你陪我看，你就是我今生最终的彼岸。今后的苦辣甜酸都有我陪伴，等到我们都老了，再回想那段。我希望一路上的美景都有你陪我看，我们也会用微笑去面对生活的难，扬起我们的帆，去向爱。